给大家介绍这款18型小型挖掘机。外形尺寸高2200毫米，宽1160毫米，长2200毫米。整机重量1500公斤，最大挖掘高度2660毫米，最大挖掘深度1910毫米，最大挖掘半径3280毫米。挖斗容积0.025立方米，挖斗挖掘力量15千牛，工作压力16兆帕。底盘离地间隙385毫米，履带接地长1125毫米，履带宽度230毫米。搭载9宝田 D722发动机，发动功率10.2千瓦。O5 EPA 发动机可选配，油箱容量10升，液压油箱容量12升。液压先导操作标配4腿顶棚，标配双回转马达，柱塞泵附带敏感。第一步，开启总电源；第二步，提起安全锁；第三步，微给油门；第四步，打火启动；第五步，放下安全锁。操作杆向前推，挖机向前走；操作杆向后推，挖机向后走。左边操作杆向前推，小臂放；向后拉，小臂收；向左推，车上身向左转；向右推，车上身向右转。右边操作杆向前推，大臂放；向后推，大臂收；向左推，铲斗收；向右推，铲斗放。右脚踏板踩左边小铲放，踩右边小铲收。